大家上学的时候都学习过地理，可能仍然记得九大行星的口诀：水星、金星、地球、火星、木星、土星、天王星，最后是海王星和冥王星。但是如今这句口诀可能不再适用了。嗨，科普拉，闪电哥今天带来为什么冥王星不再是行星。冥王星于1930年被发现，处在太阳系边缘位置，它的排列顺序虽然没有被修改过，不过这并不能改变被降级的事实。冥王星到底是不是个行星呢？首先要弄清楚什么是行星，但行星的定义也随着时间而改变了。从伽利略时代到19世纪时期，行星是指环绕太阳运行的任何天体。1801年谷神星被发现，它是一颗介于火星和木星之间的小行星，大小只有地球卫星半径的一半。就在它被发现后的第二年，天文学家发现了一个名为帕拉斯的行星，几年后又发现了另外的三个行星。当观测到的行星数量迅速变多时，天文学家注意到行星的定义应该被重新定义了。他们发现这些天体之间的共同特点比其他任何行星都要多，因此又被称为小行星带中的小行星。七大行星又被科学家们重新了解，海王星经过确认被排在第八位，而冥王星在1930年也加入了九大行星的行列。最初测量冥王星的大小跟天王星或海王星相似，但到了第二年却被修改成和地球一样大。1948年冥王星再度缩水，随着时间的推移，它的体积判断一直减小，直到2006年科学家们才得到准确数据，冥王星的大小只有地球的1/459。1978年天文学家发现了冥王星的卫星凯伦星，刚开始它被当作冥王星是行星的证据。虽然凯伦星比冥王星的体积小，但差异并不十分明显，而且凯伦星与冥王星的质量大体相同，能够影响冥王星的运作轨道，这让天文学家认识到把冥王星定义为行星可能是错误的。但冥王星已经在九大行星行列里几十年了，人们都已经习惯了它是一颗行星。2005年的科学家们在太阳系边缘的柯伊伯带中发现了系神星，当时检测出它的直径比冥王星还要大，这成功的撼动了冥王星的行星地位。2006年国际天文学联合会成立了专门讨论太阳系行星概念的部门，最终通过了新的定义，行星指的是围绕太阳运转，自身的总引力可以使固态物质受到变形作用，而使天体呈圆球状，并且能够清除轨道附近其他物体的天体，因此冥王星正式被划出行星行列。到现在依然有很多人想让冥王星再回到行星榜单中，但这也会让其他几个卫星符合条件，行星体系会变得非常复杂和难以管理。但不论最终行星的定义是什么，冥王星都不再属于九大行星的行列了。大家记住了吗？好了，今天就到这了，关注我，下期带来更精彩的内容。